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女朋友梁夏，啊、也是我们年级的啊。啊，你好啊，坐坐，妈妈先坐。嗯、好像是隔壁班的。隔壁班的、啊？他怎么带着梁夏来的、啊哎？梁夏，我记得是隔壁班的。梁夏那时候总跟你和卢婉婉在一起，我们那会儿都以为你会跟卢婉婉在一块儿呢，没想到你们俩在一起了。婉婉才看不上安家先呢，她喜欢的是我们学校的学霸校草人初。 而且是当着全校的面说要倒追呢。这卢婉婉的择偶标准倒是一点没变、哦，啊不对，更高了。他这胆子够大呀，勇气可嘉。<laughs> 是我追的婉婉。你们好，我是婉婉的男朋友任初。 可以带家属吧，婉婉，你们怎么在一起的？啊，我们，我们是一见钟情。一见钟情太浪漫了，可以啊，婉婉。 但是虽然说一见钟情吧，确定恋爱关系总要有个人先表白吧。不好意思啊，是我没说清楚，是我对婉婉一见钟情，她不愿意，我死缠烂打很久，她才答应的。天哪，婉婉，你好幸福啊！这么帅的帅哥对你死缠烂打，嗯，我好羡慕。还好吧。 不就是要做全套的吗？不然别人怎么会相信？厉害！亲爱的，你要吃虾吗？我帮你剥。那你碗里这个丸子是不是？不是别浪费了，给我。 怎么死的？文文，你们两个人在一起了，怎么不告诉我呀？我们不是好姐妹了吗？现在不是知道了吗？冷不冷？ 我不冷，手都是冰的，还不承认？嘴。硬好温暖。 原来做他女朋友是这种感觉，被照顾，被小心翼翼地牵着，被他放在心里。如果一日情侣体验卡可以续费，该有多好！谢谢你今天来帮忙，幸亏你来了，不然。 我该多尴尬！坏了，钥匙没带，爸妈去亲戚家了，家里门窗都关着，想翻窗也翻不了了。现在这个点，学校也关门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是不是也没地方去了？ 任处，你身份证带了吗？第一次。嗯。紧张<張>？有点儿。别怕，我有经验。